我还是想要再推荐另外一个同学的频道给你们参考一下，就是公务影片，公务影片。我这边不涉及伤害，我只是希望说有更优质的影片产生出来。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班的一位同学，他姓杨，我真的很尊敬姓杨的人，因为我的指导教授就是杨永正老师，正因为他在国立阳明大学，我家住杨梅，我天天来回通车，哎，真的，而且已经6年多了。您看，我蛮喜欢他这个频道。好，因为我喜欢这个频道的话，我是不是点订阅？所以点一下，透过行动的方式来去支持他。第一个就是订阅，等一下跑不出来。好，接下来在这个地方，这边有看到上传的影片全部播放，您看一下哦，他做的影片内容，他是怎么做影片的？他就是。拿手机或者是摄影机来去拍，拍什么？你看哈、哦，这边有一个四大运劲舞比赛站，对不对？这是影片的名称，可以哦。你看他是不是做了，就是说一个舞蹈比赛。好，我在这个地方。我以我自己个人的一个经验来告诉你们，有几项要去做修改。虽然这个影片有19个人按赞，例如说我已经登录之后，我也可以去按赞。可是我的一个想法是，我希望好还要更好的一个立场哦。所以希望就是说，杨同学您听一听，例如说第一个，因为这个主题很明显就是。大安区四大运主题曲劲舞比赛，好，那我们他是假设他是第一名啦，我会刻意的把这个第一名都放在这里面，就是有更多的资讯，而且要别人比较想要去看的。例如说，假设我们有10个队伍来比赛，哦，他是第一名哎。这样会更加的引起别人想要观看，所以呢，我就会把这个四大运劲舞比赛第一名，然后把这个名次放在这个地方，这样子的话，别人会觉得说，哎，这不是那个随随便便的影片。好，再来，我会希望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分享。我就会把这一段影片呢分享出去给我的脸书或者是 LINE 的朋友来去观看。好，当然在这边分享并没有 LINE，可是它有复制连结，复制连结的话，你只要贴到 LINE 去，它就会产生那个影片的连结。再来就是在这里面，在这里面呢，我们应该看不到任何的影片说明。这边是没有任何的说明，您可以稍微参考一下我的影片，每一部影片我都有说明。例如说。昨天晚上我放的这一部影片，您看一下，这是影片的内容，然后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影片的说明，然后显示完整的资讯，还蛮多的。好，所以影片是要说明，可以，我想你们大概知道是说明什么。再来，很有可能他连没有说明，那请问会不会连关键字也没有？好，当然我们这边是看不到它的关键字。不过不管怎么样，在这个地方可能要请你稍微注意一下，一定要有说明，因为说明是增加影片被浏览到的可能性。好，那在这个地方呢，我会就是有这几个建议啦。
然后这样子的话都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影片观看次数再增加。好，您看这是2017年5月20号它就有了3000左右的一个观看人次，所以这个影片被观看到的一个几率算是蛮高的。您看哦，今天假设是10月，好，我们就算是5个月好了啦，5个月的话一个月也有500多次的观看量，欸，这样已经算是不错咯。当然我们还要好，还要更好。那这只是请你们，如果说日后假设我们在举办活动的时候呢，你也可以学一下我们杨小姐她这边所做的一个方式，架好脚架哦，架好脚架，然后放到那个就是把影片呢放到 YouTube 上面。好，这是提供给你们参考。还有像她第一步啊，第一步她拍了一些照片，然后透过小影这个 App， 她是用手机哦，手机就可以快速的去做成这样一部影片了。好，这我觉得也都是蛮不错的。希望我们除了这个四大运可以做这些影片，因为我想像杨小姐她在区公所嘛，那我们应该还有很多很多的活动也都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去呈现。当然更重要的，我觉得除了影片还有就是我们很多的那个申办流程是不是也可以把它做成影片，这就是我们希望你要知道的。那我们接下来我还是要请你们开始动手来去做了。去做什么呢？像例如说类似像这样子的影片，其实我们都可以再去做编辑修改。